好大，太不一样了，跟十年前那个有点像那个新加坡的那个酒店。超高流域で最初の超大都市重慶、ひときわ目を引く横長の建築物は最近シンガポール資本が建てたらしく、あのマリーナサンズベイに似ている。おー、好涼。没有宜宾那么凉。10年ぶりに撮る超高6300キロの旅。10年前に比べて超高の水がきれいになっている。正直当時の水は汚れていて触る気がしなかった。高層ビル群も10年前は大気汚染のせいか霧のせいかわからないがよく見えなかった。ビルに輝くハッピー2011の文字。重慶一の繁華街、開放日。とりあえず真ん中まで。これは当時カメラの後ろにいる監督だった私が唯一映っているカット。当時私たちはここで重慶の若者にインタビューした。今の若者とどう違うのか見てみると。我们日本电视台是吗？发达还在冲金的年纪呢？怎么样？很牛逼。他采访你。那个重庆的年轻人都在做什么？做哪些娱乐啊？娱乐啊，很多吧。有每个人的爱好不一样吧。有些喜欢潮流啊，像我们就喜欢潮流一点吧。朋友就在一起唱下歌啊，酒吧玩一下，去酒吧。然后那边就是重庆的夜店。夜店啊？对，就是。你们有没有男朋友？你想给我们介绍吗？好。那个 ，news TV news 呢？电视报。电视的新闻报道。嗯。日本的电视报道，那个中国女人喜欢有钱男人，那个有房子的，有房子的男人，有钱男人，对不对？中国女人。难道你那么多没钱的男的就找不到老婆吗 ？No money, no wife, right? Of course not. 是吗？10年ぶりに映像を見て、当時の重慶の若者が今と大して変わらないことに驚いたのと、私の中国語力の低さに愕然とした。長江を渡る重慶名物のケーブルカー。なかなかこのロープウェイがビルの合間を通っていくっていうのはないですよね。すごいな。長江の上です。あれから10年。好多人看。那个是啊，为了看索道的。那个也是观光地方，就为了看这个索道。ケーブルカーは地元民の交通手段から観光地へと変わっていた。そして私の中国語も上達した。不一样了。全部都是高楼。10年前、私は重慶でぜひ撮りたい撮影対象がいた。それが棒一本で物を運ぶ男たち、通称バンバン。当時は自分の中国語力に自信がなく撮影を諦めたが、今回満を持して彼らを撮ろうと決めた。長江沿いの山を削って作られた町、重慶。町中に急勾配の坂があるこの特殊な環境がバンバンという職業を生み出した。私はまず
街で彼らに声をかけるところから撮影を始めた。我们现在在拍船长的纪录片。纪录片我怎么解释呢？纪录片。那你做这个工作大概多少年？三十多年。三十多年。谁是老爸爸？我不能是你老爸爸。如果把它卖的话，多少钱？不卖。不卖。那您呢？几十块钱，什么身价的？哎呀，你老婆交不交不回啊？没有智慧的，太实在了，哥，你买高了，你不要啊？说说你，人有身价，做的什么？用了几十年嘛。10年前は割と若いバンバンもいたが、今回はほぼ50代以上の人しか見かけなかった。来了，微信。这个70，这个是3万70，最大岁数最大，辛苦了。辛苦了，老杨。坐一下。兄弟啊，那个不是今天干了多少活？这干了多少趟啊？多少趟？干了7-8趟了。七八趟。哎，挑了5趟。哦。我过去了，我那边还有牛。过去了。要过去是吧？哎，到广城那边还有牛。哦。你去拍一下嘛，他当肉。可以看吗？可以看，可以看吗？可以看，那录过去吧。单子，成大明星了要。哎，对，成大。私たちは71歳のバンバン、翔さんに密着取材させてもらうことにした。你们是拍的什么？我们拍一个纪录片，拍长江的。拍那个小人物、普通人的生活。哎呀，我们的生活看不得呀。我说那你那么多棒棒圈，你怎么不找他们？因为您是年龄最大的呀。很厉害。哇，这个肌肉好结实，跟我不一样。我的背好软。翔さんは71歳とは思えぬ速い足取りで依頼主の元へ向かった。今回はこの大量のトイレットペーパーを港に停泊する船に届ける仕事だ。可以试吗？可以试啊。就用这个肩膀是吧？对对。那我也帮你拿吧。哇，这么这不行，我三个都不能拿回来，我就最多这个。哇，这好重啊！怎么接手机啊？我可以接手机啊。喂，你那安全带了，你还不得空？怎么接手机？一边打电话一边呢。43岁，77岁。10階ビルぐらいの高さを降りた後、ようやく届け先である観光クルーズ船に到着。うわ、ここで全部。うわ、ジャン老师你太厉害了。哇，拿两个都拿不动了。在哪里？酒吧，手指。手指，你们酒吧的。
你需要六张。報酬は荷物1個につき5元。今回は40元の稼ぎだ。这个好怀念啊！你知道这个吗？这干嘛的吗？那个吗？底下那个吗？对，这个铁轨。2006年拍过这个。这个是把集装箱运到上面去，用这个铁轨，就是接到这儿。然后把一个一个集装箱运到上面，就这样。现在废了，没有人用，没有，什么都没有。当时因为是2006年，那个是以前的缆车道。嗯，缆车秀来富士广场都拆掉了，是吧？那个集装箱运到上面，是吧？集装箱它是可以人坐缆车上去。嗯。当时你已经开始工作了吧？那个时候我们都工作了，我们94年都在这里，对吧？你身体没事吗？毕竟、都是累啊。71岁了。71岁。那你有老婆吗？老婆孩子？有啊。有啊。四个孩子、嗯、那你靠这个工作养了四个孩子？是。哇，这么厉害。哇，所以这个棒子养了四个孩子。那你已经孩子长大了，不需要赚那么多钱吧？我只要能够溜得动，没有病、就尽量减轻他们的负担。2022年の夏、猛暑に見舞われた重慶。この日は気温40度前後。翔さんは軽い熱中症にかかってしまった。翔さんが回復するのを待ってから、私たちは彼の家にお邪魔することにした。同部屋の人が中での撮影を拒否したが、ありがたいことに翔さんが彼を説得してくれた。今天赚了多少钱？今天了、今天100多块钱。100多块钱？那是前天的。前天100块钱，80块钱。大概200-300块钱吗？业务好的时候差不多，业务配的时候不行。老师他还没有成家吗？没有成家啊、所以现在存钱，然后他如果成家的时候，对，帮助他，对，还老家住了2套房子，房子，哎，然后又在长寿国南买了一套房子，啊，都是你给他们补贴的吗？对。哇，这个工作这么能赚钱，应该是你拼命的一直在干活。对，从94年到重庆来，对吧？一直都在干。
没有休息吗？周末农忙时间回去休息。農村出身の翔さん。30年前、農業では収入が少なく、子供の教育費を稼ぐためにバンバンを始めたという。我们老家很远，坐车的话都要坐，可能要坐三个多小时。三个多小时。嗯。成都那边吗？我们在长春那边。因为长春那边我们是交界地方。回锅肉挺好吃的。老婆担心你吗？她担心了，对吧？她刚才都打电话来的，我没有得空接。就棒棒的工作越来越少。对，是吧？嗯。以前你刚开始做的时候，很多人做。那个时候人多的很。是吗？很多人做。那个时候高雄都没修通，全部走水路走船上来，也不多。那你觉得十年后还有人种吗？也有，也有，对吧？也有，只是说越来人越少。你还在种吗？十年后？十年后我不在这里做。还在这里做两年三年最多，我就转行了。转行，还在工作。是啊，老不着了。老婆，吃了饭没吗？我在吃饭，还叫做四十多嘛，我下午不出去都是个，早上要出去个。对头，门头四十多，一个人单位的也不要出去做啥子哈。小幺女也小下幺女还比你想跟我打了。2日目、早朝、翔さんに大きな依頼が入ったというので向かった。ハロー。そうそうそう。そう。そう。え、你好。你好。今天没有货吗？还没到。啊，还没到是吧？对。要等。对。啊。哇，来了。是这个吗？是这个。来了，应该是游轮吧。こちらがバンバンの客だ。彼らのスーツケースを坂の上まで運ぶのが今回の仕事。重慶はここ数年人気観光地として名を馳せており、バンバンにとって重要な客になっている。この日もかなりの暑さだ。重さ7、80キロ近くありそうな荷物を担いで100段近くの階段を登っていく。ようやく登り終え、荷物を客が乗るバスに置こうとしたが、バスが一向に見当たらない。还没来吗？还没来吗？导游，他还没来吗？来了，在后面一点，他来的晚。他要开到前面去嘛，反正车要有那雨要扫过去。扫过去啊。
那是要等下雨的嘛。パスを探してさまようこと数百メートル。ここで事件が起きた。你看看不到码头子的妈耶，他妈下回遇到要做事在哪个码头老子跳上来都不跳起走了，都等待的。我是日本人啊，你见过吗？没见过，没见过，没见过他。你们信不信结两个老婆啊？这也不是，他就是两个老婆。你有两个老婆、啊？他有问题了。我知道，日本不能两个老婆。是你们日本这个农业这方面比较发达嘛？农业挺发达，所以日本农民有钱。你们日本农民比上班族有钱。不是你们产品价钱比较高吗？对，西瓜一个200块钱。对啊，200块，人民币200块。这么贵啊？对啊，啊不对，很贵的。但也是我们吃不起。不是农民种地能赚钱，农民的话也是还好一点哦。对啊，就是种地的，种水果的。对。挺赚钱的，还有种大米啊，小麦。但你们跟我们国家不一样，我们国家的话就是这个种地赚不了钱，因为这个价值，因为人太多了，种地的人太多了。哎，这个。バンバンの多くは農村出身。彼ら曰く、近い将来バンバンの仕事はなくなるだろう。そうなったら田舎に帰る。という。说到那个时候，我们都该退，对不对？都退了，最后一代。对。所以您对这个工作有骄傲吗？也不怎么骄傲，没什么骄傲吧。在高层人来讲的话，老板他是最低贱的。是吗？你刚才看到受人欺负啊？对对，我看到了那个，我也特别不舒服。是啊，对我来讲没有什么高的低的，都是一样的，工作都是一样的。但是他在他的思想上，在他那个国度上，他是也就说你老棒棒的是农民，你这个好农民。这个时候我们也就感到自己做这一行，作为没有文化的国度下，只能做这一行。也都差不多了，你想干其他的，哪个工作也干不下来。再说，我们既然岁数了，年龄在这里，也不会要你干什么事了。真的是，你们有可能是最后一代吧？对对对，叫最后的棒棒。最后的棒棒。我们队里有一件那个衣服。啊，是吗？他来发的。重慶に急増する高層ビル、そして激減するバンバン。この30年、日の当たらない場所で重慶の発展を支えてきた翔さんたちバンバンを今回記録できたことを心から光栄に思う。重慶の撮影を終えた私たち、次に向かったのは
湖南省岳陽。日本でも有名な岳陽楼、かつて詩人李白もここを訪れ詩を読んだ。長江はここまで来ると川幅が一気に広がり、文字通り大河の様相を見せる。我其实来过这个洞庭湖，2006年来过。那个时候的岳阳特别穷。なぜ私たちはここに来たのか。それはかつて翔さんが農村を離れてバンバンになった頃とは違う新時代の農業が見られると聞いたからだ。最初に訪れたのは長江の豊富な水とあるアイデアで超高級米を作り出した農村だ。高級米の名はダオシャーミー。ザリガニに害虫を退治させ、ほぼ無農薬の米を作り出した。你们喜欢吃干的吗？硬的。对，我们会根据这个吃的。哦，你看，就这么多水，够了。この地域の人は水少なめで米を炊くのが好きだという。これがダオシャーミー。1キロで140元の超高級米だ。这有点干啊，味道挺好吃的，但不太习惯这种干的。嗯嗯，所以咱就是咱们的这个大米在哪儿能买到？在我们的，我回南京之后可以买得到吗？可以啊，在我们的小程序淘宝这面，不是淘宝，是我们微信小程序里面可以直接买。小程序，对，就刚才那个。日本ではまだネット直販したことがない農家もたくさんいるというのに。さらに、嗯，扫了以后，这就是看我们整个小程序的链路。哦。啊，那我们的这个追根溯源，嗯，你整个链路是怎么样的，都可以查到。啊，嗯，对，这是你们自己拍的吗？对，我自己拍的。这个美女是谁啊？员工吗？员工。给我介绍一下吗？问题现在没在这里啊？是吗？你看。就现在啊，现在，哇！消費者はダオシャーミー生産地の状況を24時間リアルタイムで見ることができる。ここまでやってる日本企業はないだろうな。ネットをうまく使って商品の付加価値を高めるダオシャーミー農家の人々。私たちが次に向かったのはハイテクを使ってものすごい利益を上げるハイテク米農家だ。哦哦，飞了飞了飞了！你看你看你看，飞了！哇，好大！哇哇哇！然后操作这个大无人机的人是谁呢？看起来就是专业的飞手。你是农民吗？对，真的农民吗？啊，真的是农民吗？对对对。哎呦喔，我这还咋不样？これは農薬をまくドローンだ。啊，这个范围可以提前设定是吧？对对对。航线吧？对。就提前设定的航线。对对对。走开。哎呀呀呀！この町ではドローンを使った農業が当たり前のように普及している。哇哇，这边好多啊，全部都是无人机啊，这怎么回事？ここは最新農業機械の販売と修理を行う店。刚刚到货的。哎，对，就扫二维码吗？啊，对。この日、大量のドローンが店にやってきた。
この時は農業繁忙期で需要が急増しているからだ。这是多少钱？这个当时候的六万到底七万，六万九千五是吧？六万九千五。これはドローン所有者のグループチャット。50歳以上の中高年が多いという。这是微信群吗？这是企业微信群。啊，这是客户吗？对，255个都是基本上都是客户啊，那些相关的。こんな小さな町でドローンと通信アプリを駆使する中高年農家たちに、私は心底驚いた。这些都是他们的数据库。对，他提供到那个微盘里面的，那我们就可以学习。農民たちは最新農業機械のトレーニング、農業機械の修理など、すべてオンライン上で解決しているという。うわ、好多人。修理店の店長が最新機械の説明会を開くというのでついてきた。我是他的助理。你是他助理？我是他的助理。我说你现在泰国人。什么泰国人？我像泰国人吗？我是日本人。老板大爷，日本人呐？对啊，日本鬼子。是日本鬼子。是，差不多，差不多。真的，看不出来吗？真的，真的。别这样，别这样。真的，真的，真的。你说我们的汉语说的挺好的，是吧？因为我住在中国。哦，你住在中国。对对对。でしまメシメシメシよしよし。みな高額の最新機械に興味津々。彼らの収入は私の想像を超えていた。他都买了两三个。哎呀，有钱人。他是属于这个年入百万以上的。年入百万？哇，这么有钱人！你这个不得法。百万。大老板，这个可以载50公斤的吧？嗯，这是50公斤的。你多少公斤？我60公斤。啊，那不行。你看，我就是50公斤也不行呀。你上一下。我航拍。不行。人上航拍。而且刚才那个老板的收入是500万，现在农民有这么多钱吗？这一部分吧，一部分的人很有钱，到这里来的应该都不少，是吗？有点像日本了，日本的农民也是自动化程度更高一点了，所以日本的农民很有钱，因为自动化很厉害，对对对，不需要人工费用。年収100万元の農家、一体どんな家なの？不像几百万收入的家，真的有钱人吗？我以为很大的房子，然后有很多什么奔驰，很多奔驰。哎，奔驰，就是。不是你们，你家收入很高吗？收入一般情况吧，就别人这里啊，可能比一般人要好一点。对，好一就是几百万嘛，但看不出来。那我以为中国对中国农民的刻板印象，中国农民有点穷。种大地的还是可以。那赚的钱去哪啊？赚的钱不是我农民到城里买房，拿什么去买房啊？小孩买车，拿什么买车啊？收个媳妇，媳妇你懂不懂？他个老婆啊，他妈要一大把钱了。他就说，那你有几套房子？我几套房子没有啊？搞两套嘛，两套，自己一套嘛，对不对？我不要还的。他都买房子不带贷款的。对，就是全部就直接现金买下来，提一笔贷就好爽，就这套了，就这个。对，我要买这个。是的，好爽。妈，有现金的话，他妈走到哪里，妈他随时跟着你。啊，这儿。
这无人机啊？无人机啊，遥控器也随便放啊，遥控器随便放。你管理不行啊，管理器材不行。我们公司的话被骂死。那比如说这些遥控器不能这么放，必须得放什么抽屉也好，比较凉快的、没有灰的地方。对，这个对他们讲就是一个工具，无所谓是吧？对。主要是这个必须要两个人，这个比较麻烦，必须两个人。你驾过几次？驾飞机？什么？就比如说掉水里啊，或者掉啊掉啊掉了几次啊？掉过几次？那个买掉了，那个掉过的已经买掉了。30年前、農業を捨ててバンバンになり、4人の子供を立派に育てた農民。現在、農業で100万元の収入を得て、家を2つ3つ現金で購入する農民。皆たくましく、時代の先を読みながら生きている。さすが、古代農耕文化を生み出した長江文明の末裔たちだ。次に向かったのは湖北省武漢。私にとって武漢といえば、武漢に着きました。終于到了武漢。好久、好久不见。2020年、ロックダウン解除直後の武漢に入り撮影したドキュメンタリー。お久しぶりです。配信後、大きな反響を呼んだ。あれから3年。今回、彼らと長江で再会したいと考えた。瞬间，就像过去未来从不改变，是命运的蜿蜒。怎么了？啊？怎么了？怎么了？怎么了？继续打，继续这样打吧。继续打，城堡要打完的。三家打完，三家打完。啊，是吗？啊，这个跟日本完全不一样。啊，对对对，没准情人春节。耶！打，来了，来了，这可以。他看不起我，刚才他的眼神特别看不起我。哇、哦，重吧？哇、哦，不愧是天天看三脚架的人。好快啊！新时代棒棒，你看轻松的。你说土地吧，张老师，张老师下岗了，下岗没活干了，这是。